我对你已经没有任何利用价值了，你把小柠檬还给我吧。有没有价值，不是你说了算。你忘了，我们还要在陛下面前演戏，否则便是欺君之罪。侯爷，要在陛下面前演戏的人是你，不是我。况且我已经刺了你一刀，这戏还有必要再做下去吗？我只想自心中有怨，先随我回去，待你养足精神后，我会向你解释。回家吧。让母亲担忧了，是我平日对你疏于管教，你才会犯下如此大错。请母亲责罚。死过三日，谨遵母亲教诲。一旦粘在身上，粘在鞋底，就很难清洗。哪怕洗掉了，用白醋浸泡，还是会变色显影。真有这么厉害？不会是在骗我？大人，您在吃醋？啊？哦，那个裴府外的探子来报，将此要见你。找我何事？我对你已经没有任何利用价值了。你把小柠檬还给我吧。有没有价值，不是你说了算。我从来没有求过人，但我现在求你，把小柠檬还给我。我惹的祸与他人无关，你莫要伤害我师父。若这世上的事，是你求两声就能改变的，那岂不是太不公平了？你说的对，我不应该把希望寄托在别人身上。是我不知天高地厚，若我当初不来请康，就不会深陷泥潭，更不会让我师父因我涉险。让我考虑考虑。